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的天气不错啊，冬日里的阳光是非常的 beautiful。今天呢，我们要骑摩托车去给我们这边的刘德华啊，大明星，去给他家修一下小天线，真的叫刘德华哟，一字不差。好了，请跟随我的镜头 ，Let's go。哎呀，好多橘子啊！走，我们就偷两个。大明星，快回来！看吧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刘德华，明星刘德华。哎，你看看那，朋友们，你们看吧，这个刘翔啊，没错吧？正宗的刘德华。那这个东西不起作用了，这个东西强。你打来告过来啊？不是告过来，现在要来你说下简直了，你都不能说了，这个单元都没搞得了。我的天哪！叶兵那都那个没得哈。这2年疫情原因，所以说，俺回去要给补进来的，我跟你说，俺回去要给补进来。撵到了2户。同时这个老头我见上你买个那种牛不用电脑，这啥个哈娃今儿不然几天就干不起了。你这个东西是啥？这是放人的嘛，意思是？那光是说，要来给你整了，要来给你整个锤子那几年五，你的钱弄到位没嘛？这个刘德华就不同于我们的大明星刘德华了，这个刘德华是我们这边的一个贫困户啊，条件很差的，像这个房子都是国家免费给他修的，这里是他们的老房子。好了，机顶盒还有高频头已经换好了，这种4G 定位机顶盒已经不行了，被淘汰了啊，不能正常观看了。然后现在都是这种北斗定位。这个刘德华的电视机已经给他搞好了，你们也看到了，他们家的条件确实有点难，但是可怜之人必有可恨之处吧。这个人怎么说呢？又邋遢，然后又懒。你看他们家乱七八糟的，真的。所以说，只要靠勤劳的双手，一定就能致富啊！像这种很懒的人，只有靠国家来救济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拜拜。哥，偏见了哥。好，拜拜。